早上好呀，小黑，白手套。那个又开始进虫了。一把把它放下。这个胖猪，胖猪。老油条，出发！我靠！今天大咩居然带着他们直接往这个里面钻，也挺好，这里面晒不到，草也挺多。准备去放新一批次，出发！Go go go go！ 白鼠他这家伙是真的懒得出来，我靠！又是只有小黑跟傻狗子。这里本来很多麻叶的，但是全部被这种不知名的寄生虫全部都给弄死了。但是这种藤羊又不是那么喜欢吃。小黑又去草丛里面寻找属于他的快乐了。傻狗子也要去了。这才几天啊，新一批的羊就已经变油了。我都不用离开，只用一转身，他们就去吃红薯藤了。哇靠！游得很快呀！白手套刚刚上来看望了一下我，但也仅仅就是对视了一眼，他立马转身就回去了。你说他没良心吧？他又知道上来看我一眼。你要说他有良心吧？你确实不多，真的不多。刚刚小黑来接我，哇靠，高兴的不行。当然我说的高兴是我高兴，而且他那跑上来的速度太快了，我都来不及掏出我的手机。哇靠！哎呀，这天快黑了，有只狗子来接，我真的是特别高兴。虽然傻狗子一直在陪着我，但是一直陪着跟这种突然来迎接的这种感觉还是不一样的。哎呀，没有白撸它。羊群准备自己回去了，那一批已经回去了，这是新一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肚脐。哎，有点看不清。还行。下班。小黑，我看到，嘿，他还准备挑衅一下。下班喽。
他的微信联系。你可以寻常生活，他要去。你多好，是陆一凡。是，您先下去吧。当别